德记洋行伫1867年，英国生理人来遮开的，经营茶米出口贸易、贸房办保险甲代理银行的业务。规栋建筑物是坐北5人，有2层楼，主要的楼梯设伫正面中央。1楼本底是行员宿舍，行路伫中央，双边拢有3个房间，东西南3面拢有员工门相通。2楼的空间甲1楼的差不多。行路边仔栏杆有纤维杆仔甲砖头，搁壁倒漆白色的，形式是东洋西洋透蓝厝中办的。厝尾顶茶库摊怀，顶面坎遐，分做双平面2个厝顶，有4个方向通排水。一般着来讲，西洋人伫台湾起的厝，大部分拢会有员工门，会当遮雨遮日。员工真做建筑德真要紧的元素。德记洋行就是真好的建本。